当生活被按下静音键，命运的齿轮又将如何继续运转？一对聋人夫妻要如何经营一间烟火气十足的烧烤店？当言语交流存在阻碍，也不能接电话，日常经营里的难题该如何一一化解？顾客面对无声的老板，是包容相待，还是转身离开？带着这些未知，我们走进厦门翔安这家无声的烧烤店。看你手舞足蹈，我却发呆。这家烧烤店开在一个城中村的小路旁，店老板是一对聋人夫妻。店的面积不大，里外10来张大小不一的桌子，墙角边2大冰柜里已经准备好大部分的食材。此时此刻，我第一个念头却是，不会手语的我，等下点菜的时候该如何与老板沟通？但是很快，我发现店里早有准备。一进店里，手语教学的一个墙。你好，你好，对不对？待会儿跟他们验证一下，看看是不是这样。我觉得这个就是可以让这边的顾客跟他们有一个很基础的一个交流跟表达。我现场尝试学了几个手语，打算点菜的时候现学现卖。正当我开始点单的时候，却发现老板娘也准备了她的法宝——电子手写板。哦，好，我先去选。一排是猪肉、羊肉。点菜的过程比我想象中来的顺利。好几个牌子来显示辣度，哇，还有这个堂食还是大包堂食，然后微辣。当我选好位置落座时，发现店里陆陆续续来了许多顾客。就在我好奇其他顾客如何点单时，店里一位来回穿梭的黑色身影吸引了我的注意。他看上去像是店里的员工，唯一不同之处是，他居然能用言语和手语分别和顾客与老板正常交流。学过这个，我学的是这样。他叫蔡鹏辉，太太也是一名聋人，他熟练的手语就是跟太太学的。我像是挖到一个宝藏人物，邀请他当我的手语翻译老师。刚开始的时候是找工作，聋人他是比较难找工作的，所以他们选择就是能自主创业可能会更适合自己。简单一句转述，道尽了无数听障从业者的生存困境。无声的创业之路，步步皆是坎坷。开店初期，客源流失是他们最无力的常态。之前是5分高分，然后可能有一些客户打电话，为什么你不接我电话？不接啊，就给他点差评，点差评。那怎么办呢？算了。他说后面慢慢的就是做的好吃嘛，就后面又有人点赞点好评，然后慢慢又高了。他们从不抱怨顾客的疏离，只是默默在平台后台认真备注：我是聋人，没办法接电话，如有问题可线上打字沟通。转头继续打磨口味，精进手艺。好吃。夫妻俩始终相信，沟通的隔阂是暂时的，味道的真诚是长久的。只要足够用心，终会被人看见，被人接纳。我们是朋友推荐知道这家店，然后今天过来了以后，发现真的食材也很新鲜，种类也很丰富，跟普通的店铺没有什么差别。我感觉沟通起来都非常的顺畅自然，最重要的是也好吃。今天是我们第3次来了，对，因为我们就住在这个附近，很好吃，不会说因为他们不会讲话什么的，我们就会来关照生涯，不会的，我们是因为真的很好吃才会来这儿。我觉得他们应该很希望能被看见，我也觉得希望大家能够看到他们。每天跟不同的人去沟通，但是他们的缺陷偏偏就是在这儿，他们没有因为这一点去放弃他们想要做的事情，他们坚持下来了。我们已经来6、7次了，感觉他们很热爱生活，很坚韧。尤其那个老板娘性格真的特别好，很热情，挺多值得我们去学习的一些地方。或许是因为自己淋过雨，
便总想为别人撑一把伞。开店之初，他们招聘了6名听障员工，给同样身处困境的聋人朋友提供就业岗位。疫情3年，小店经营举步维艰，迫于严峻的生存压力，6名员工中有3人无奈离职。谈及此事，店主的手语里满是遗憾与无奈。就像他们的招牌口号“无声的烟火，有声的热爱”那样，以沉默为底色，以烟火为温情，让这间小店从名字开始就自带温柔治愈的底色。聋人他们做事情非常专注，他们烤出来的也真的很好吃，但是他们其实是我做的好吃，你来吃。如果我做的不好吃，你可以不吃，没关系。其实他们更希望的是说被正常对待。他们开店谋生，所求从不是同情与施舍，而是凭味道收获认可，凭真诚赢得尊重。对所有的事情热爱，然后我做了烧烤以后给你们吃，哦，你们点赞啊之类的，他都会很开心。其实来这家店之前，我们会预设很多的疑问，就是作为聋人到底要怎么做生意。但是来到现场，你会发现很多东西它其实顺理成章的，没有任何障碍的，也能完成一次次的交流。会发现他们都非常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他们做着自己的这份热爱，我们就能感受到一个特别浓烈的那种向上生长的这种生命力。这份蓬勃的生命力无关健全与否，无关境遇好坏。就像莫小阳的故事，从来不是一个弱势群体的励志故事，而是普通人认真生活最动人的模样。致莫小阳烧烤，你们听不见我们的夸赞，却用一串一串的烧烤烤出了最真诚的回应。这些来自四面八方的好评，是我们最响亮的掌声。谢谢你们用无声的坚持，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多温暖的味道。他们用双手烤出人间暖意，用真诚收获世间温暖。愿每一份不被看见的坚守都能被善待，愿每一份纯粹的热爱都能被回应，每一个努力生活的普通人都能被世界平等看见。无声亦滚烫，平凡亦璀璨。